又搁到了蒜头收成的季节。新港地区的蒜头近年来因为气候影响，产量是一年比一年搁较少。新港农会就表示，新港的蒜头其实袂啥会客去外地买，因为伫个采收之前早就予人客订了咯。所以，若是伫个外口看到咧卖新港的蒜头，有可能毋是真的。新港蒜头的品种甲云林台南的无共款。新港乡之蒜头的咸度高，香气真高，是真侪人真喜欢食的物件。厝内种蒜头的新港青农表示，今年蒜头的产量再度降低，主要原因依然是气候的关系。因为蒜头栽种拢是对当年的中秋过后开始，假使这个时阵气温偏高，蒜头就会出现生不出来的状况。去年寒天甲今年春天虽然有寒流，但是来了伤晚，但是计数甲去年比起来差不多。讲产量无外悬啦，即因为气候的关系，气候都是当像嗰只气候无正常咯，三十外度啊，三十外度无适合蒜头的生长。嘿嘿，来二十外度来，较适合咧蒜头的生长。今年阮即届是无，哎呀，阮只初量只即较无近路边啦，然后近路边就较会啊，直接产糖比较较袂。新港乡农会表示，新港蒜头种植的面积目前敢若有20公顷左右，作物根本免客去市场买，真侪农民的蒜头伫咧旧年就已经予人全部预定了咯。真侪人一包拢是一两分地的蒜头，较少的嘛是一届几十斤甚至百斤咧买。今年的蒜头吼、收成拢无好，因为旧年种落去的迄段时间吼，拢是伤热。天气伤热，所以发起来都较无很好。像吼、这收成，即马收成遐一分地收成只差不多1300斤至1400斤左右。计数有较好啦，算今年差不多70至80拢即种计数。所以今年虽然是计数好，但是收成较无偌好，差不多2000斤左右，一分地2000斤。像吼，即即马差不多才1300斤加1400斤，所以吼、真诶差足侪。上好是差不多伫中秋迄阵啊，8月10号，旧历诶8月10号，迄阵啊较降温时阵吼，迄阵啊较好。迄阵啊温度低时阵，对蒜啊来讲是上好诶。新港蒜头目前价钱虽然偏高，但是质量真好。毋过等到南部蒜头开始采收诶时阵，蒜头诶价钱就有可能落价。毋是遐尼啊讲究的民众，可能会当阁等一下。新港农会嘛强调，假使民众伫咧市面上看到有生产履历保证新港所产的蒜头，千万毋通相信，因为新港的蒜头产量上少，目前拢无申请相关的认证，敢若有少数会伫新港遮的菜市啊出现，其他大部分拢由私人买去啊，自然无相关认证的产品会出现伫咧市面上。新竹华新闻李明宏新港采访报道。